侨委会与世界侨台商力挺凤梨。侨委会副委员长徐嘉青表示，目前透过世界台湾商会联合总会等三大侨台商组织，全球已累计认购473公吨预期订单，且侨胞还建议，如果无法购买凤梨鲜果，则愿改采购凤梨加工制品，以展现支持台湾农业、支持台湾的热情。徐嘉青指出，台湾优质农产加工品种类众多，产业链完整，凤梨加工可制成酵素、酒、面膜等产品，侨委会将持续透过各种方式努力行销全球，协助台湾相关产业与海外对接，拓展商机。那期待呢，我们今天的三大系统啊，一起大家集结力量来推销台湾优质的这个加工制品，让 MIT 的这个加工制品呢，我们侨委会也会想比照过去我们有这个百大伴手礼的概念。高雄市政府、嘉义县政府的农业主管机关应邀出席，并在现场展示当地的农产加工精品。徐嘉青表示，精品附加价值较高，因为我们不是要去跟人家卖罐头、销价竞争，这种做法不仅没有利基，对台商而言也不见得是个好的销售方式。中央广播电台记者杨仁祥、王兆坤台北采访报道。台湾凤梨在不在？在。